看到最后有福利。我就要吃煎饼果子，我就要吃煎饼果子吧！你让妈妈上哪儿给你找煎饼果子摊去？煎饼果子在家也可以自己做啊。啊，在家还能做煎饼果子？是啊，只要有电饼铛或者平底锅就可以。食神归位。馄饨皮切2刀下锅炸，面粉调成糊，不放油，用平底锅或者电饼铛摊薄，打1个鸡蛋，抹上甜面酱，撒上葱花，放上果子和其他食材。家庭版煎饼果子，请尝尝吧。哇，太好吃了！妈妈，以后你每天都给我做煎饼果子吃吧。没问题，谢谢你啊，宅猫。本条视频分享量到1000，后续解锁宅猫变身给你看。